你也一遍。火药味来了。我脸贴脸对着你喷。挑衅。你们一定要关注一个人，李不言。他说很多话，但是没有条理，里面一定会有错误。我们去换个地方吧。恰哥，哎，怎么了？这我不得不拔刀相见了。哎，怎么还玩起心理战了？啊，他们女性好多呀！哇哦，那他们好女性化呀！这个形容词。我们先不要打击自己的士气，对，我们先从支持我们这个观点说几条理由。我们首先要明确一点，就是我们不要用禁止这个词。如果我是对方，听了禁止这个词，我会有一万个方法打死你。我们的目的是希望有更多的女医生，并不是说不让男医生。说的对，女性化。不管是一个趋势，就是我们永远不要提禁止这个词，不管在哪个阶段就完事了，我们就很好说了。教育层面现在是平等的，科技发展之后，女性她是不需要更多的力气的。就科技已经拉低了男女之间的体力差距，变化好大啊！不言姐姐太强了，不言姐姐。你以前是辩论队的吗？我不是，吵架队的。长沙人贼能吵。他们应该是把这个女性化当成了一个性别去辩论，他们一定会踩着这个点。他们一定不会把它当成性别，当性别就打死了。他们一定会当成一种对待方式。你不能从一个科室现在人员的配比角度来考虑患者的看法。对，我不是作为一个患者我去选择科室，对吧？我是作为医生，我是个医学生，考虑到自己未来发展和自己擅长的领域来选择科室的。哦，他是这个切口。咱太厉害了，给他上来就一个禁锢。你一边我来，你就设身处地的站在女性的角度上。我永远和女性同胞站在一起。可以可以可以，那我来自家解辩吧。可以，我们要不交流一下？金明，你要用什么手段来对付我呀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他是我们编的一辩，你们要做好准备啊。不言，他是一辩，你也一辩，啊啊，黄暴军情，火药味来了，我脸贴脸对着你喷，挑衅，雷姐你是四辩吧？哦，互相刺探的，我不是，我觉得应该是畅姐，不是，王蕊，如果你要是一辩的话，你会怎么说？哈哈哈他这个问题好厉害，直接问论点了。他们的套路太多了，别上那套，咱不理他。我现在走了啊，送病人去了。行。你们一辩我也知道是李不言，四辩谁？你觉得是谁就是谁，死都不说。哼。来，这个李不言走了，我可以赶紧偷看他电脑。哦，他桌面现在没有东西啊，太恐怖了，这男人有点恐怖的。冯生一个一个刺探。辩论稿，你看，你写了一个开头，各位同学老师晚上好，你要干嘛？你不会是一辩吧？天哪，哪个不要说晚上好啊？不用啊，只要一辩说就好了。哇，很敏锐。太可爱了。下班了，准备晚上的事情去了。Hello， 嗨，正好跟你商量个事儿。可以啊，走，我们过去吧。我们的观点有点少。我也觉得，我们观点确实有点少。想想从不同的角度怎么来剖析这个问题吧。我现在在想，我把你第二段直接删了。我们不给他留口子，一点都不留。好狠啊！心狠手辣。你们一定要关注一个人，李不言。他说很多话，但是没有条理，里面一定会有错误。这个小兄弟真的太了解他大哥了。我听到了什么？知己知彼。这个问题我也想到了，所以说我为什么今天我认为他不可能是一辩？一辩是张恰，你怎么知道？张恰在科室写稿子，辩论稿，你看。过分了，过分了。那四辩就是畅姐了，肯定是畅姐。张恰做一辩还是挺有挑战的哦。
我要上个厕所。我也去，我也去。走走走，你们都去看一下张夏练的样子吗？太坏了，你这坏孩。小耳朵，你就出去。你干啥呢？干啥呢？哎，他退屏了，他。